除了教书育人，北京大学还研发了哪些 AI 神器？第一个呢，就是 Checklo， 这是北大开发的法律 AI 模型，可以帮助你解决法律纠纷。不管你是跟谁有纠纷，只需上传资料、合同或者录音，它就会自动分析，并给出详细的法律建议，不用担心看不懂，它就会提供思维导图，让你清晰理解。第二个就是中国历代人物，最让我吃惊的是，它居然收录了中国历史上50多万名人的资料，包括他们的社会关系、作品和认知信息，错综复杂的关系都有详细的解析，这个复杂的历史关系就变得简单易懂。那第三个就是 Chessel， 它将彻底改变你使用 Excel 的方式，它能根据你的文案，然后能一键生成相对应的表格，通过智能数据分析、公式、建议、数据清洗和自动化任务，帮助用户轻松处理复杂的数据问题。第四个呢，就是华文慕课，北大的官方课程平台，提供数千门优质课程，涵盖多个学科，且都是北大知名教授在教课，涵盖法学、经济学、理学、计算机等等13个学科，让你也能免费享受北大的优质教育资源。虽然我们考不上北大，但上完课的我们四舍五入也是这个北大学子。第五个就是北大出版社电子书架，一个免费在线教材阅读平台，包含上千本教材，各学科资料齐全分类整理，无需注册登录即可使用，那是一个免费贴心的阅读平台，你就值得拥有。第六个就是点古籍，北大与字节合作推出的古籍数字化平台，收录了4000部古籍，共计3000多万字，采用沉浸式设计，看起来非常有意思啊，就像是跳进书本里面，然后提升阅读体验。